这个叫声音效叫做威廉尖叫，最早出现在1951年的电影《军鼓》中。当一名士兵被鳄鱼拖进水里时，发出了这样的叫声。这声尖叫的配音者被认为是演员及歌手谢尔比·伍利。自此之后，这个魔性音效已经在400多部影视剧中出现。威廉尖叫为什么叫威廉呢？据记载，威廉尖叫的成名来自于1953年的电影《飞沙河袭击》，一名叫做威廉的士兵发出了这样的声效。尽管该片是历史上第3部采用此声效的电影，但这是取自华纳兄弟声音效果资料馆的第一次使用。后来，传奇声音设计大师本贝尔特将其命名威廉尖叫。威廉尖叫一开始的发扬光大，便是本贝尔特参与制作的《星球大战》系列和《夺宝奇兵》系列中。《夺宝奇兵2》中还致敬了军鼓中的威廉尖叫。后来，本贝尔特的同事把威廉尖叫用在了《玩具总动员》中。再往后，贝尔特的音效师朋友理查德·安德森将其用在了《鬼巨人》和《蝙蝠侠归来》中。而不久后，安德森的同事又把它用在了《美女与野兽》中。之后，威廉尖叫便被保存在了制片厂的音效文库中，并且在许多华纳出品的电影中被重复使用。该音效常用于角色被枪击、从高处摔落或被爆炸抛出时。这么多的电影都在用威廉尖叫，于是他也彻底在导演圈火了。一些大导演纷纷表示想要用威廉尖叫，但只有几个制片厂拥有威廉尖叫的使用权，根本不能在商业音效库中找到它。但是通过那些领会过这段音效的剪辑师，得以让很多人从电影中获取这段音效。比如昆汀·塔伦蒂诺就是这样把它用在了《落水狗》中，后来便用在了《杀死比尔·金刚不坏：无指混蛋》中。导演彼得·杰克逊在制作《指环王2》时也听说了威廉尖叫，他对此非常满意，还故意调大音量，并坚持在《指环王3》和《霍比特人》中用威廉尖叫。到了70年后的今天，威廉尖叫仍旧被不少影视作品使用，甚至还用在了其他领域。